来海边玩最可怕的是什么？紫外线，这是白人，这是黑人，这是海岛人。首先呢，硬防晒当然是必备的，防晒帽呢买个适合你脸型的就行。卷防晒衣的话就得看有没有正，款式上的话我觉得都还好，反正拍照的时候都会脱掉的。防晒霜呢，我带的是欧莱雅的小金把 SPF 50加，质地还很轻薄。在30度的海边玩一整天都没怎么晒黑。然后就是未雨绸缪的修护型产品，修丽可的色修精华，经常脸红的老婆应该都用过它，它可以很好的让你皮肤不